你好呀，我是喵喵百万，我回来啦。下雨天都淋湿了，幸好穿了拖鞋。最近的雨水比较多，出门记得带伞呀，一不小心就会被淋湿哦。百万去喝水，我先冲个澡，换一下衣服。洗完澡一定要把水刮掉，不然屋子里面会更潮湿。这几天剩了不少肉和菜，还买了一点鸭血和毛肚，这些也够了。把肉放到微波炉解冻5分钟，蔬菜洗干净装到盘里，有蔬菜拼盘，有蘑菇和笋拼盘，有毛肚，还有午餐肉和鸭血。把小锅洗干净，加入1半的水，锅里放入大葱、火锅底料，盖上盖子，选择火锅键就可以了。切一个西瓜，是不是皮儿很薄呢？取1半，去掉皮，切成小块，装到碗里面，剩下的包上保鲜膜，和其他蔬菜一起放到冰箱，第2天吃。雨还在下着，我去洗脸。倒1杯气泡水，加入冰块，打开空调，把食材放到桌子上。有空调和西瓜的夏天，很适合吃火锅呀。我的晚餐准备好啦，每一样东西都不多，都是喜欢吃的。我要准备开动喽。是不是你们和我一样，吃火锅先涮肉呀？我觉得火锅要慢慢的吃，吃得快也容易饿得快。火锅真的是万能食谱，一个人可以吃，朋友聚会也可以吃，简简单单，做起来也没有难度。你有多久没有吃火锅啦？是不是也可以安排一下呢？吃过饭，去收拾一下厨房，把锅洗干净，碗收拾干净，坐下休息一会儿，吃个瓜，看个剧。你们推荐的电视剧我都有收到，改天我要安排起来了。外面雨也快停了，再去洗澡护肤。百万要睡下了，我也要休息啦，我们改天见吧，晚安。